己带小孩的设想是什么样的？我对自己有自信的地方在于说，我觉得这个小孩子不管再活泼，我都能把他 hold 住。出场一定是非常完美的。过期的悲伤，哄他搬出被窝 ，Let it go。我们那种 B Queen 的气质要出来。生来就很嚣张，活得也很漂亮，和他不一样，我就不够美。用你的审美来要求我做出改变。就是要霸气，夜来仙狐像把那个小朋友镇住。对，有点感觉了。我们那种 B Queen 的气质要出来。出场一定是非常完美的。怎么这么紧张啊？啊，来了，听到了，我已经听到了。我们要去吗？还是我们两个去？你们去接他们就好了。啊，我们会不会吓到他们？他们会不会以为走错了？不会吗？你看，听到你们不怕小孩吧？不怕，是我怕我吓到他们。我们一起过去吧。好。我就怕他们哭了怎么办？哦，感觉这车上面还有小叶子，春田花花。天哪，小朋友，小胖友。